会充满幻想，总有一束光在遥远星空飞翔，好像翅膀，有力量在我的心中成长。站在山顶上，想飞向那个地方，能扶摇直上，在浩瀚宇宙翱翔，插上翅膀，能飞向那个有你的地方。罗总，这五个是我们精心筛选出来的最近最新的几个项目，和菲林可能都会碰上。史维聪离开之后，樊书纯一个人在那儿撑着，我觉得现在可能是咱们的最佳时机。好，还有这个，林小姐最近最新的情况都在里边了。你最好是林子瑜，如果认错人或者是诈骗的，我肯定一个大背胯给你扔水里。这么暴力啊你！那是对别人，对你这又不知道。有皮。约我来这儿干嘛呀？反正是午餐时间嘛，我知道你最近挺累的，我想找个环境好点的地方带你释放释放。想来想去，我就想到这儿来。快点蹬啊！加油，樊书晨，加油！快点蹬！你蹬了吗？怎么都不动啊？你快点蹬！你合着让我来做苦力的呀？哎呀，你快点蹬，快点蹬，快点！你也帮我蹬一下，这个船容易跑偏。哎，那你心中的苦闷有没有缓解一点？哎，你要这么说，好像真的好点了。我不再想那些有的没的了，我就担心呢，咱俩掉水里去。太好了，达到一些效果。来，绕湖一周 ，Go！ 不等，我都追上你了，我也没必要再卖苦心卖苦力了。好吧。啊。子瑜啊，这如此良辰美景。又有美女傍身，还有人伺候我喝水，这夫复何求啊！你知道吗？这一刻啊，我特别感动。为什么？因为刚进公司的时候，你并不喜欢我。我们在一起经历了很多事情之后，才开始彼此了解。我知道这段日子你一直是让我高兴，所以我很感动，也很感激。你根本就不知道你有多好。
我怎么一好好说话你就要哭啊？哎，没有。那我不说了，我不想看你哭。哎，不行不行，你得说，我想听。不说。说呀。不说了。为什么？说。那你亲我一下就说。你说送我去燕然家，结果还不开车，买个冰淇淋就把我打发了。这不最近事儿比较多吗？一会儿还要回公司，舍不得你，就想跟你走一走。虽然跟你干嘛我都是挺开心的吧，不过还是觉得有一点热。啊！哎，你怎么都吃了？我看到别的情侣啊，都是把两根吸管放到一瓶饮料里面，所以我想学一下。那是在空调房里，一杯饮料两根吸管。如果在海边的大太阳下，一杯冰可乐两根吸管，男朋友敢碰另外一根吸管试试？嘘，看那边啊，有一个便利店，这样，谁后跑过去，谁就请客喝饮料。哪位是季小姐？啊，我是，怎么了？啊，你好，您的快递请签收一下。谢谢。喂，洋洋。葛一涵他向我低头了，真的吗？当然，我之前啊看中了一款限量版的鞋，我一直舍不得买，今天他居然双手给我送来了，还是你有办法。我看葛一涵真的离不开你了。当然了。好了好了，我跟你说吧。你终于肯来了，怎么样？气消了？鞋还喜欢吗？当然，那双鞋不是上次我们一起逛街的时候我看中的吗？过了这么久，我担心你已经变心了。怎么可能？我是谁啊？我季绚丽的品味一向十分稳定。哼，嗯，你喜欢就好。那怎么样？我穿着它跟你去约会？嗯，我们一起吃个饭吧。你说说这个事儿，这事怎么弄的？哎，主编，哎，客户来了，坐坐坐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坐坐坐坐。CC 开始抢人了，抢人？嗯，你的下一步是什么？下一步？你不会要坐以待毙吧？我要写稿子。哎呀，你就知道写稿子？我只会写稿子。如果龚小亮被挖走了，我们就少了一员脑洞思维极大的大将。是啊，到时候有你哭的。什么都是虚的，只有好稿子才是真的。去去，别打！哎哎！这回有创意多了，知道不给我送戒指了？我想是最后一次了，送你点喜欢的吧。什么最后一次啊？绚丽，我对不起你，你就当作是分手礼物吧，我们分手吧。我们两个就别再互相伤害了，我这次真的看透了，你不是适合我的女人。你是不是还在生我的气啊？
我越想越可怕。你不是真心爱我，能眼睁睁看着我出轨，还谈笑风生的女人，我不敢要。谁知道你在枕边想的都是什么？葛银涵，你是猪吗？怎么可能有女人发现自己男朋友出轨还无所谓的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你不就是？那是有原因的。什么？长长记性，心里你究竟是啥？你在哪？心心在哪？你呀，非得让我折腾，你才有存在感。这之前还跟我口口声声说什么恋爱，到最后总会归于平静。结果呢，我一开始忙就开始折腾。 葛一涵，我觉得这可能就是我们的专属模式，也没什么不好的。好玩嘛，调剂生活啊。薰丽，你到底是脑子有问题还是心理有问题？如果当初你没有赶到呢？怎么可能？我每次都赶到了。 这次没有。说完了吗？都说完了，我们走吧。 前卫敢拼的个性很适合新媒体，你来我们这边会有更大的发展空间，而且在我们这里有很多像你一样的九五后的同类，工作起来会更自在，同时薪水也会不一样。那么，你觉得访问一个运动员最基本的是什么？新闻角度。是尊重你的运动员。你觉得环球体育能走到今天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 不会是因为李洋洋吧？是稿子，李洋洋会写稿子，他懂得什么好，怎么写出顶级的新闻稿来。我想，这才是发展的空间吧。你这是拒绝我了？还不够明显吗？拒绝未来的主流媒体，宁愿在纸媒体上苟延残喘，你真是太蠢。你可以出去了。你真不像个九五后。 是不是同类不是由年龄决定的？洋洋，你才是我的同类。
我想进去看一看。好啊。这是我们今年刚推出的新款，在网上的销量都很好，性价比很高哦。Cheese， 喜欢吗？喜欢，这边买有点贵，下次让朋友从香港带吧。谢谢啊，我们走。燕哥，我突然想吃冰淇淋，你要吗？你怎么跟小孩子一样？去买吧，我在这等你。我去了。这么久，哎，冰淇淋呢？送给你。这，遇见喜欢的人和喜欢的东西都不容易，看见了就拥有吧，不用等那么久的。这个太贵了。你喜欢就好啊。一辈子都是我送女孩子东西，还是第一次有女孩给我买这么贵的东西。其实东西贵贱根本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在乎你，我希望你开心。莎莎，不会吧？我之前为你做那么多事情，你都不感动，今天一个相机就把你给收买了？你也太好被收买了吧！我跟徐丽在一起这么久，她从来没有陪我逛我喜欢的店，除了衣服或者化妆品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莎莎，我感动的不是相机，我感动的是你这份心意。怎么不开灯啊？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莹莹，我今天去买了好多好多高跟鞋，我想要换掉葛一涵送我的这双，又几脚又磨伤，我一点都不好穿。你看我买了这么多，又漂亮又好看，哪一双都比这双好一亿倍。可是怎么办，莹莹？我就是只喜欢葛一涵送我的那双，我真的只喜欢他送我的那一双，哪怕我穿着它再磨脚，我的脚再疼，我也只喜欢那一双。怎么？没事儿，不哭，没事啊。哎，洋洋，维聪啊，绚丽这次真的很伤心。你想想，他都不折腾了，一直躺在床上哭，事情真的挺大的。啊，绚丽都不折腾了，怎么可能啊？要不这次你们男生一起出马吧，闺蜜的男友对我而言就跟陌生人没什么区别，我对陌生人怎么能说出掏心掏肺的话呢？不是，这是人家两个人的事儿，我插手算什么呀？你还是不是好朋友啊？行，我绝对义不容辞。但是，我的感情还一团糟呢。那你去找舒晨，跟他一起去呗，
这个时候还要什么面子啊？绚丽都成那样了，大难当头，你忍心看着绚丽一直这样下去吗？好，那就中午他酒店见吧。哎呀，这都什么事儿啊？哎呦，爸妈，我都跑三圈了，你们怎么还溜达呢？一箭双雕，我真是太机灵。绚丽跟葛一涵和好，史维聪跟舒晨和好，完美。李洋洋，你们也欺人太甚了吧？我的专题你们直接捡漏是吗？怎么了这是？自己看。哎，这个我真不知道，我让他们已经撤下来的。这就是你说的一碗水端平，不是不是，我真的是，我要么就是跑新闻，要么就是跟管理层开会，我一点是。行了，你要是让我们时尚给你们当二级刊物的话，你就直说，我不干了。啊，别别，你冷静一点，冷静一点。维聪，你总算出现了你。什么？绚丽，关总，最近我们的产品口碑回升，你做的用户统计积累一大功，有用就好。绚丽，你男朋友真让那个前台那个小姑娘抢走了？怎么，你看我倒霉很开心是吧？哎呀，怎么会呢？我是关心你。他抢你男朋友，你就得治他。怎么治？人家已经提出离职，就要走了。那不还没走了吗？没有机会也要制造机会。我跟你说，你可是我们的老员工，我们肯定向着你这边。你想干什么，尽情去干。我和唐总这边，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你就尽情发挥啊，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没事啊。不好了，季经理，出事了。姐姐们，小样出来了吗？没有没有。有古怪，神圣宇宙。我的稿子呢？杨姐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你也是为了全民跳水的专题，时尚那边已经初刊了，我又没有抢在他前面发，你看看这两篇稿子完全不冲突，你为什么问都不问我就把我的稿子撤下来了？那你为什么问都不问我就把稿子给交上去了？这本来就是我的专题啊，再说你平时那么忙，根本看不见你，还有我的稿子可比时尚那边好多了，就算牺牲也是牺牲差的一部分，每天只知道在办公室抹指甲油的人能写到好到哪儿去？龚小亮，你觉得自己写的特别好，才华横溢，所以全世界的人都应该把位置让给你是吧？难道不应该吗？不应该。你要是事先问过时尚那边，要是跟他们不冲突，他们不会不让你发。是你给了别人兴师问罪的把柄，你还有理了你？就只知道帮着外人说话。你为什么交了那篇明明都不能用的稿子？嗯？
是你新的稿子根本就没有写好吧？是我没有写好，周杰伦发专辑一年才发一次呢，我写稿子也是需要灵感的好吗？像时尚那种破稿子，我一天给你写20篇，你要吗？你要吗？你就知道说我，你知道 CC 那边过去给的待遇有多好，多尊重我的能力吗？我二话不说就拒绝了，你知道我对你有多忠心吗？你就知道说我，我为了你有多努力，你知道吗？山本耀司，你知道周杰伦怎么出道的吗？他老板让他在10天之内写出50首歌，才给他出一张专辑。10天50首歌什么概念？相当于平均每天只睡4个小时，其余的时间每4个小时写出1首歌。结果呢，他做到了。他那每4个小时写出的歌就组成了他首首经典的第一张专辑。你拿周杰伦跟我说事儿，你跟他比起来丝毫算不上有才华。有空的时候就写写，来灵感的时候写写。你对报道的渴望根本就超越不了你对购物的渴望，对打游戏的渴望吧。你知道时尚主编每天5点起床，6点健身，7点开始做造型，9点准时坐在办公室上开始工作，1天都不迟到吗？你轻松采访到的全民跳水的专题，是他在几百个专题里反复筛选，带着几十个员工精心策划创造出来的。你凭什么问都不问就用他已经做好的专题？你对这些付出过汗水的人有一丝的尊重吗？你听着最酷的音乐，穿着最潮的衣服，轻轻松松的工作，打着追求自由的幌子，随心所欲的让所有人把你围绕在中间。但是你知道山本耀司的名言是什么吗？我从来不相信什么懒洋洋的自由，我向往的自由是通过勤奋和努力创造出来更广阔的人生，那样的自由才是珍贵的、有价值的。做一个自由又自律的人，靠势必实现的决心认真的生活。杨浪，算了，他还小，你穿着他的衣服标榜个性，你跟我说你努力，你配吗？我完全就不懂时尚，我审美就是零，这辈子可能连门都不会入。但是这段时间我为了了解他们，每天开会，每天学习，该跑的新闻一个都不落，该出席的会议一个都不差，就算没有时间我就不睡觉。我虽然不懂时尚，但是我知道我应该尊重我的工作，应该尊重每一个我手下的人员，应该尊重每一个为这个行业留下汗水的人。龚小亮，等到你做到像我这样，你再告诉我你是为我而努力。洋洋，子瑜，我中午跟舒晨他们约好了去找绚丽，她失恋了。你也过来帮我们一起开导开导他好吗？我不想让他一个人胡思乱想去面对这一切，我们在他身边他也会比较有力量。他看着大大咧咧，什么都不往心里去，其实他才是我们中最心细如尘的人，每次谁有事他都是第一个跳出来帮忙，反而对自己的事都囫囵过去。这就是你们的服务态度，今天这个事情谁都甭想商量。两位先生，实在是抱歉，真的不好意思。如果我们哪里有做得不好的地方，我们一定会改善。那要不这样，我先给你们换个房间怎么样？我们不换，你让那个人过来。先生，要不这样吧，今天这单给您免单，我再送您一张会员卡，免费消费10次好吗？滚开！我告诉你，今天必须让小姑娘给我下跪道歉。误会了，为什么？又不是我的错，我凭什么要道歉？你还敢跟我嚷嚷，你啥态度你？别拉着我，今天本来就不是我的错，本来就不是我的错。你没有预约技师，只能分配到哪个就是哪个。你们不肯，还让我来？你还倒打一耙？你不想按，你好好说不行吗？
我们会强逼着你吗？我们不过在这儿等一会儿你们的黄牌技师，打发时间，开了个玩笑，你就摆出一副受了天大委屈的样子，好像我们把你怎么着了一样，还口口声声说什么要离职，是我们逼着你离职的吗？你今天把话说清楚，说不清楚谁都别走。上班受气本来就受够了啊，来到你们这边也就是放松，我还得看你们脸色。你们要不愿意接待我们，开店干嘛呀？啊，这位先生，不好意思，这一定是个误会。我也十分理解你们来我们SPA其实就是为了放松的，对吗？那这样，我再送您四张我们酒店的住宿券，我们一定不会再给您添堵了。我们也一定会给您道歉的。泱泱这个人吧，一向对事不对人。他这么说你，说明他很看好你的。话虽然重，但是也是为了你好。我以前觉得自己哪哪儿都好，现在我觉得自己哪哪儿都不好。小亮，你还小，很多事情你还不明白。为什么？工作不就是为了支付房租、支付生活费吗？他那么认真干嘛？把我说的简直就不是人。不就是一份工作吗？大不了东家不打，打西家。哎，你看你又说气话。可对于我们来说，工作不仅仅是为了付账单，而是为了让社会认可我们，也是为了赢得别人的尊重，更是为了当有人以爱之名逼迫我们做选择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有底气地说不。你大可以游戏人间，但是你一定要尊重能让你有尊严活下去的工作。为了每一次有资格地做出自我选择，你要认真对待工作。喂，哥，不行，现在有人比你更需要我。对不起，请你们原谅。会所有个客人正在大闹，好恐怖啊！竟然让前台小姑娘下跪道歉。哎，这小姑娘可不是省油的灯，她才抢了领导的男朋友，就是那个嚣张的不得了的季炫丽，那不正好可以公报私仇？莎莎，你没事吧？啊，你没事吧？绚丽，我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。你有什么事儿，你冲我来。你对莎莎下手算什么？公报私仇这种事儿你也做得出？好，你打我。我不跟你计较，但我拜托你，离莎莎远一点。打你怎么了？打你说明你欠打。绚丽，他干了什么欠揍的事儿了？这怎么了？膝盖上为什么有玻璃渣？绚丽姐，有什么事你冲我来，是我对不起你，请不要怪一涵哥。一涵哥，不要怪绚丽姐，是他刚刚帮我向客人道歉来着。道什么歉啊？什么道歉会把膝盖割伤？是谁？给我出来！够了！这是我工作的地方，你们能不能稍微尊重一下我吵吵闹闹像什么样子？现在就去我办公室等我。亮亮，咱们先走。莎莎，我不是帮你，这是我的工作，我的责任跟义务。你是我的属下，我赚的比你多，受的尊重比你多，所以出了问题自然是我站出来。所以拜托你搞清楚，我不是为了你，请你收起这副楚楚可怜的样子。葛一涵，我季炫里有很多毛病。我爱慕虚荣，爱享受，游戏人生，但是我从来从来都没有动过歪心思。你说我什么都可以，唯独这个不行。刚才的那一巴掌，我是替我自己讨还的公道。你已经毁掉了我的爱情，毁掉了我心中的另一半，我现在剩下的就只有这些东西了。不要再让我看到你，你真让我恶心。
季绚丽，毁掉你爱情的不是我，是你一套套玩不厌的手段，是你自己亲手毁掉的。不要怪到我的头上，要不是你劣迹斑斑，善于设计，我怎么会误会你？要说我有错，也是你咎由自取。对，我设计你，我把你玩弄于股掌之间，但是你就没有吗？ 当初你劝我回心转意的那场车祸，有哪个人能干干净净的躺在车祸现场？哥呀，我们都是同一类人，文一涵，谁也不比谁高贵。 准备好了吗？走。以前我们一吵架，他就送我一颗，我家里多的是，够你三个月都不重样的。他什么时候送你这么多？等等。 你不是说分手的时候这些东西你都扔掉了吗？这戒指你藏哪儿了？怎么我来你家这么多次我都没有发现？我说过吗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我快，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一心盼你看人找你可好啊？嗯，走开。凭什么？算了算了，那先简单消毒一下，等一下去医院了吧。 洋洋，你还记不记得我以前跟你说，我记性不好？我这个人只爱记高兴的事儿，伤心难过的事情我不愿意去想，时间一久，好像就真的忘了。我一碰到伤心的事，我就想逃避，不吃不喝，闭上眼睛睡好几天，再喝几顿大酒。 折腾几次之后，因为太伤心太难过，就真的忘记了。你有过吗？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刚才突然想起了好多事，那些我一直想忘，真的就忘了的事，就不要去想，也不要想起来。 直到你能承受住的时候，再去想。我使劲折腾，我只是想找到一个能陪我进绚丽做尽傻事的男人，然后证明我是值得被爱的，是我爸错了。都是我的错，我去跟绚丽姐道歉。关你什么事？你也是受害者。已经结束了？女子咋打呀？他们在里面。他们？ 团体赛啊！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不过你们三个打两个还输了吧？被我爸抛弃，在他的情人面前下跪，还被踹一脚，已经够丢人了。但这还不是我最丢人的一次。 大学时期的恋爱都年轻气盛，谁都不肯服输。可是我肯，我以为我去哭去闹，去不顾一切的挽留他，就有一线生机。我想要证明我值得被爱，我紧紧地抓住每一个愿意爱我的人，结果好像只有一个。所以我不管做什么，都只是证明我季绚丽生来真的就不值得被爱。 你们看，我刚才又一次证明了，怪不怪又有什么所谓呢？这个男人，我没尊严的跪过，有尊严的爱过，我用尽了我所有的手段。
我设计他，盘算他，但是我从来都没有松开过他的手。但是刚才，他居然为了一个认识几个月的女人就质问我的人品，水瓶要撒开我的手来让我难过。别说了，我们都在呢，我们都在，我们都爱你。相信我自己，我的现代我可以。